台湾男子组合 GPM 三子王子小杰与毛弟领师弟何梦远、张家伟来港出席宣传活动，吸引不少歌迷到场支持。 GPM 三子先后合唱及独唱，在与歌迷玩游戏。何梦远表演翻腾动作期间失手头部着地，事后他解释是场地不满纸碎才失手，庆幸未有受伤。不过他最后掀起衣角的动作着实引起了不小的尖叫声。王子透露，稍后会与昆凌、吴建豪合作偶像剧。问及与昆凌合作可会先向周董备案，王子笑言不用吧，大家都是朋友。至于是否有亲热戏，他表示剧本边拍边写，所以并不知道。其实我们还是尊重导演了，那我基本上不会排斥，不管是什么感情戏或者亲热戏，如果剧本出来我们就会去拍，然后导演还有制作单位，我就觉得依照他们的想法。对，那跟昆凌合作怕不怕传绯闻？哦，不会啦，大家都是朋友。对，早前三子到日本，感受到异国歌迷的热情，又令到三人对歌唱事业更加坚定信心。而问及是否想要一段浪漫的异国恋的时候，小杰最先给出了答案，接着 GPM 公开了他们的择偶标准。其实我喜欢高挑的混血，对对对，然后就是其实我还蛮挑的啦，但是我觉得毕竟我也老了，我没有那么多的那个条件可以去挑别人，所以请大家来挑我吧。对，我的话呢，我蛮喜欢双面人，就是能可爱又能性感，